就让这大雨全都落下，就让你看不见我脸上。停停停停停，声音太虚了，软绵绵的啊。该给力度的时候呢，要给一些力度，比如说像大字、落字、看字、脸字都要唱的肯定一点。就让这大雨全都落下，这个下字呢，我们把转音唱出来，下。就让这大雨全都落下，就让你看不见我脸上的挣扎。对，往后都走。结束吧，说心里话，那个最哎，自私，那个也是重音字。那个最自私的人是你吗？难过只写在我手机，显得还需要你忘这记。两句当中，写字和需要它都是假声。假声的话，先用呜字音代替，呜，往外送气。写写，难过只写在我手机，真的还需要你忘记？都快走吧，我晚点就回家。这个地方，我晚点就，这里身段气不断，稍微停顿一些。我晚点就回家。屏幕前的你学会。